我想要吃热狗，吉拿棒，士林大香肠不错。之前有人受访，受访到拳头硬了吗？太厉害了！你是会热血的那种吗？我会充血的那一种。我是白痴，白痴是我。听说今天华纳店有很多大明星，我就要来突袭他们。我今天还特地穿粉红色的，这样比较有情人节的感觉。大家好，我是白痴公主 A 减芝芝小奶怪，我的刘海又闭吹了。好久不见的访问影片，开始吧。赌什么气？我没有赌气，是害羞。I'm shy, shy girl。我今天是你的约会对象，那待会康仁哥，你要带我去哪里约会？当然是先带你去吃你想吃的。我想要吃热狗、吉拿棒、士林大香肠不错。啊，吃完饭嘞？因为肚子很饱，你们要消化一下。饭饱思淫，散一下步嘛。这样会被偷拍。最近要戴口罩，所以应该还好。而且你戴着被认出来几率高吗？好像蛮高的，可是我的声音吧，我就这样子。之前有人受访，受访到拳头硬了吗？太厉害了！我就送你回家好不好？那你要上来吗？不。那如果说第一次你就想邀人家上来你家，你会用什么借口？我的那个衣柜歪歪的，门坏了，你可以帮我修吗？为什么不请人家来修？这是隐秘的地方哎，而且是要房间的衣柜。房间衣柜坏了。对。对，如果真的没有坏，然后真的很认真的带进房间，刚到家你是不是要冲进家里先把房间衣柜扯坏？而且冲进房间不是要先扯衣柜？扯什么？外面很热，外套要脱掉。我又硬了。我欢迎杨姐娘。公主，大家好，公主好。你的恋爱经验应该算是蛮丰富的吧？还可以。那你觉得呢？通常第一次约会要约在哪里？不要说什么家里或什么 motel 这种哦。差点。我就要约一个让你吃相会有一点不好看的餐厅，一定要先底牌。那你就很常约在 Subway 就对了。我们欢迎 Kitty 饰演导演。大家好。如果说你跟我约会，你想要带我去哪里 ？MTV 看电影，我从以前就很喜欢电影。贺龙家，谢谢哦。贺龙家了，快点啊！我们欢迎龙家。嗨。你希望第一次约会去哪里啊？第一次约会我通常就是吃饭看电影。哦，就是一个配备。云林姐，很久不见。姐，好久不见。那有没有想我？当然有啊。而且你还特地戴我的口罩，超可爱的。哎，你知道约会之前知道阿田是谁？我吓到。第一次约会，你希望地点可以在哪里？我好宅哦，我真的希望在家里面，而且速度也比较快。哦，我懂，我懂。那你觉得交往多久可以打啵？吓死我了！怎么了？一天可以打啵哎，所以就是吃完胡椒沾满嘴的时候就可以啾啾啾了。吃完胡椒虾，然后你们说，哎，那要不要小酌一下？对，然后那个灯光没气氛佳的时候。小酌是指说你是喝啤酒吗？还是哦，喝啤酒很帅，可是会打饱嗝哎。交往多久可以接吻？应该都 OK 吧。这个应该要看感觉，我好像没有觉得多久是一个问题，还是要先牵手啦。对我啦，我比较老派，我会觉得你要先有那个牵手的那种，我就会比较知道说我跟这个人的感觉是什么。那我想问一个哦，你牵手的话，你是大拇指在外面？哎，我是外面的。哎，对，我明明有到外面。那我跟你。你们回去试试看，有些人是可以在里面，有些人可以在外面。听起来好情色哦，就只是握手的方式而已。只要没有吃大蒜的时候都方便。刚交往的时候也可以马上来。只要对他有好感 ，OK 啦。你知道我50岁，赶时间。你这次约会是你出钱还是你希望对方出钱？第一次约会我可能会让男生出，我觉得可以轮流啊。每一次我也是，不要有一种观念是男生一定要帮你付所有的钱，但是我觉得当场两个大人在猜。说哎，你22块，我觉得就不要这样子，你就大概平均猜一下，那蛮浪漫的。MTV 我们很开心的看完片，然后也完事了，就是把食物都吃完了。这个 MTV 的钱是你付还是我付？我付，还是我们一人一半？男生付。通常出去约会是谁付钱？我来猜，我觉得大多数是玉婷姐。对啊，其实我最怕的一件事情是说，大家分手以后，我觉得我对他有
亏欠感，所以我每次都觉得在钱的上面我宁可吃亏一点，那下辈子我就会比较好命。我已经规划到下辈子。我以为是你要做给他吃，欸，做也 OK。 你在厨房的时候啊，有人在你后面吗？抱住我。嗯，谁不想婚前要同居来磨合吗？好像要，但是我不知道现在有没有一个观念是，你即便结婚，嗯，在同一个房子，你可以有各自的房间，各自的床，各自的床。我不觉得这是感情不好。嗯，对，我觉得为什么一定要一起睡？就是需要的时候在同一张床上就好了。是啊，对啊。交往到有阵子不是就会想住一起？然后住一起要做什么？一起打理家里啊，哦，家里布置的像 MTV 啊。我觉得要，这些就是细节，挤牙膏，还有冷气的冷度，嗯，要开多久，还有床的软硬。你的床是软还硬的？我的床是硬的，但我想过了，比如说像我的男友，他就喜欢软床，那我就想说，那你就可以定做。但有那种可以分开的，就是一边是硬的，嗯，一边是软的，还有这种的。对对对，婚前需要同居去磨合吗？为什么简简单单的字，它念起来都会有一种淫秽的感觉？啊，磨合是要磨。嗯，也要合嘛。可是我同居有不好的经验，磨不起来嘛，就不好合。有时候同居可能会加速这段爱情的结束。我觉得是心态，如果你想跟那个人定下来，你有没有同居都没有差啊。现在还有在过情人节吗？当然，二十年没过。那交往的对象弟弟也没关系？当然没关系，越小越好。可口哎，欸，你是会过情人节的人吗？应该都在工作上度过吧。有时间还是会过，吃吃饭，吃饭，散散步，然后绕一圈，绕一圈，然后再看，哎，你家衣柜是不是坏了？我其实什么节都不过，生日啊，圣诞节，然后大家都很喜欢扮装万圣节，对，我也没有过，周年也不过。啊，为什么？更不记得周年哪一天，就是我已经失去节庆的概念，还是没有办法到周年。夭折。我喜欢在家两个人肩并肩看电视。你觉得每天就是情人节？对啊，哎，好难得哦。我是每个节日都一定要过，每天请他汇款。对对对。现在要被我老婆提醒一下，哎，下礼拜是情人节。现在真的比较少过，哎，因为我小时候有一个观念，就觉得情人节是一个商人创出来的东西，所以我就会觉得说，我不要跟人家一样，也跟现任男友讲说，情人节就是商人那个骗钱的啊。就他听完以后，就再也没有过情人节。后来我就有点生气，你知道，因为人家越不过，我就会很想过，所以后来我们都会去吃蛋仔面什么之类的这种。哦，就不用说什么一定要大餐，起码要聚个餐，简单就好。对对对。假设你要求婚的话，你希望是高调求婚还是低调？求婚低调就很浪漫，嗯，那也是低调，也是人静的地方，然后又被拍到了，是跪下的那瞬间。拿刀？你是会拍片求婚的吗？哦，不会不会不会，会买个戒指。在什么场合拿出来？我有就是出国，在 NTV。不是啦，就准备一个戒指放在，但我后来不好意思，所以就没有拿出来。面对我要不好意思吗？若是跟我求婚的话，可能就会在 NTV 了。那有对象跟你求婚过吗？我觉得每一次交往，所有的人都还是会以说会不会修成正果去发展嘛，但还没有到求婚的地步就寿终正寝。我的恋爱都好短命哦。但我们那个年代分手比较不容易，像现在传简讯就可以分手。我们那个年代都要见面谈，就对，真的。啊，通常都是你说还是对方说？哦，我就是这个人，就一直在为下辈子规划，所以我知道这个感情已经完蛋了，而且我已经不喜欢对方，我都还是隐忍到对方先开口，就说啊。我没有亏欠，下辈子应该恋爱运会好一点。康仁哥应该没有单恋人家的经验。有，我有，是已经告白过。有，没有失败。那你失败就真的失败，还是你会再想要再继续追求看看？没有，我失败就失败，因为我觉得会喜欢我就会喜欢我，不太喜欢我不要勉强。我记得我一直在学生时代都是追别人，然后还追不到的那个。你追多久就放弃？哎，我有喜欢过人家一整年。我记得好像在高中的时候，你明明知道那个男生喜欢别的女生，而且是你知道很有名的、漂亮的、校花型的那种，然后你就会有点我觉得差不多两个礼拜就可以放弃了，就赶快去找下一个。也是很独立的女性哈，感觉很可很赞啊。我其实单恋都会想办法让他成功，要替自己制造命运。你觉得二十跟三十谈恋爱有差别吗？有，是怎样的差别？对象没有。最后我发现跟年纪可能不是有太大关系，跟对象跟你的化学作用和频率比较有关系。可能以前大学就觉得说，哦，他是什么热舞社、热音社很强，很会弹琵琶，很厉害，就是感哪里？就有可能会，因为是艺人啊，然后就跟他交往。就即便我自己就是可能那个时候也是想要做这个工作，但你还是会有一种的感觉，因为我觉得女生到三十岁啊，世俗给的框架是很可怕的，但
但事实上我的经历和我周围朋友的经历都是30岁之后我们的人生真的快乐非常多，开始很了解自己，肯定自己的这件事情会比20岁强，变实际了。像我现在送给我太太都是功能性，对对对对对，按摩棒，就是筋膜枪那种。我懂我懂。我以前爱得很轰轰烈烈，爱上一个人之后啊，确定我们要在一起了，在一起，然后我就立刻冲去小北百货什么的，买了一堆清洁用品啊，手套啊，回家，然后把家全部扫一次，为了想要证明我是一个好女友，我是一个未来的好妻子，你知道，我甚至想到那个层面会这么疯狂。啊，刷完还是拜拜了。也对。然后现在就是，你们要忙工作，我很忙，不要打扰我。但是我觉得那个很可爱的是，你知道对方也在忙一件事情，你们两个各自做完自己的事情之后，回到同一个点，就是我们努力完了。20岁的恋爱跟30岁的恋爱有差吗？有啊。你是会热血的那种吗？我会充血的那一种，30岁血量就比较不足，所以要保养。你眼前看到的东西，很多影响你的事情，不再是只是一个单纯的渴望。因为你可能看到一件事情，对方曾经对你的好或者什么，以前你可能会不喜欢就不喜欢了，喜欢就喜欢了。现在长大了，一起经历过什么东西比较宝贵，那个东西对你来说是你想守护的，此刻是最重要的，而不是外在的一些花花草草。充血的部分很宝贵，就不能随便对着第一次约会的人啊，就要去人家楼上修衣橱。我觉得以前比较怦然呢，因为太不方便了，所以要见面就还要想办法把纸条传到对方手中，而且以前常常会有对方就突然出现在你家门口，有没有？打开门就你怎么在这里？那现在就我来了，开门，但结果都一样了，都很重要，里面都有都有就好，感动一下。那你演完《我没有谈的这场恋爱》之后，你觉得你自己有理工魂吗？我理工几乎是零。所以演完全是投入另外一个角色吧。对啊，然后我就是要在这部戏里面假装我电脑和数学等等数据超厉害。你觉得我没有谈的那场恋爱中，你是饰演一个广告人吗？工作跟私底下会有关联吗？这个问题就好像是你在问阿基斯在家到底要不要下厨，意思是一样的。我相信不会。对啊，那就像我们平常演艺工作感觉很像光鲜亮丽，但也许私底下如果真的换我去做的时候，可能反而是最简单的。我相信。其实呢，我觉得大家对于康仁哥在明光幕前都是比较震惊版本，私底下就是私底下怎样修衣橱。对，不要只管着修衣橱哦，对，那要记得来看哦。我没有谈的那场恋爱，我没有做的那场爱。2月10要上电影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康仁哥硬喽，充血充血，加油加油！我怎么听到脏话？那如果喜欢芝芝的影片，记得看个10遍，订阅频道、按赞、分享，就当与底下人分享哦。那明天情人节啊，大家注意卫生安全哦，很重要。2021年 Happy New Year， 那也要多多支持电影《我们没有谈的那场恋爱》。你觉得哪位受访者的答案比较劲爆呢？底下留言。这又不是香肠。那我不知道你在喊什么。我要棒状的。那个有颗粒。放假。好甜蜜。那看完电影就会回家，各自回家还是第一次约会哦？各自回家。哦，是哦。那你觉得哦？你什么到底想问什么？你好，下个月要跟我求婚哎！才刚吃一个饭，然后就已经预备下个月要跟你求婚。既然可以在别人面前硬那么多吃，那可能觉得这个应该是蛮契合的对象。你的口罩竟然可以跟医疗用合在一起，对啊。可是如果把其他拿掉，感觉会不会？